一个兔子 means a jiao dumper. Dumper 是一个很可爱的 白色的兔子. Dumper 看见一个狗房子. 一个狗现在喝水. 我可以喝水吗? 可以. 你好狗, 我是 dumper. 我住在 Canada 的树. 你的名字是什么? 我没有名字. 为什么你没有名字? 我不知道，但是我想要一个名字。 我们要找到一个名字给你。 谢谢你，我很兴奋。 所有他们去 Great Britain 的名字，Zoran。 你好，Zoran， 你有名字吗？ 我有一个名字，但是名字是Bob。 你是一个女孩，但是Bob是一个男孩的名字。 我不想要Bob的名字。 我们要去Texas的Houston， 找到一个名字给你。 我是名字Neil， 为什么你在这里？ 我们要找到一个名字给狗。 我想要一个名字。 我没有名字给你。 他们飞到Hawaii的Honolulu。 你好狗和兔子， 我的名字是， 我可以帮助你吗？ 你有名字吗？ 我有很多的女孩的名字。 你有一个Pretzel的名字吗？ 对，有一个名字叫Pretzel。 Dumper和Pretzel很高兴， 因为他们找到了一个名字给Pretzel。 他们就到家。